哎呀，不能瞎闹嘛，这都容易过去。梦着你老了，画小筐上地摘菜去。哎呦，我都忘了我老年情长啥样了。4个字幸福，美若天仙。那你呢？燕子别走，你和我姥幸福吗？那时候？极限，水瓢都4个。那我姥最后临走的时候交没交代你点啥呀？交代了。如果这个世界上没有包办婚姻就好了，我成了犯愁。那咋那么烦你呢？最近我打呼噜嗷嗷的，我醒了之后都能听着回音，老做梦啊，梦里老挨揍啊，一天给我折的没招，跑不动，你都不知道，成难受了。成难受了。现在这毛病都没改了，还继续打，咋整？